我的名字叫刘林，我今天要演讲的题目是速读对我的帮助。我觉得速读对我有很大的帮助，因为刚开始上第一堂课的时候，我先测自己的专注力、记忆力、阅读力和理解力。我的专注力120秒50分，记忆力180秒10分，阅读力1分钟可以看346个字，理解力是50分。经过上课的练习，我回家按照老师的步骤完成功课。我有很大的进步，因为又过了4天后又测了一次，我的专注力120秒100分，记忆力180秒60分，阅读力1分钟可以看895个字，理解力是50分。我觉得以后背书或看书都可以省很多时间。我的演讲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